大家好，欢迎收看新唐人环球直击。今天新闻的主要内容有：乌克兰顿涅茨克俄控区遭炮击，至少25死；以军曝光加沙隧道牢房曾关押约20名人质；华人冒险走线赴美，亲历者谈背后原因；神韵震撼米兰，企业家赞叹意义深远，抚慰心灵。乌克兰东部顿涅茨克俄控区1月21号遭受炮击，造成至少25人死亡，20人受伤。当地亲俄政府指责乌军向市内一个市场发动炮轰，造成严重伤亡。目前乌克兰方面没有对这一事件发表评论。顿涅茨克是俄罗斯吞并的4个乌克兰地区之一，联合国大多数国家谴责并吞非法。周日，俄罗斯鲁戈港的化学品运输码头发生爆炸。当地媒体报道称，该港口被乌克兰无人机攻击，导致油罐爆炸。俄罗斯第2大天然气生产商诺瓦泰克表示，公司位于圣彼得堡的鲁格港天然气终端设施在发生火灾后暂停营运，消防员正在继续灭火，火势已经得到控制。该公司在给俄罗斯媒体 RBC 的新闻声明中表示，火灾是外部影响的结果。金吉舍普区区长尤里扎帕拉茨基在声明中表示，约有148名在现场工作的工人听到2声爆炸声。凌晨2点45分时，列宁格勒地区州长亚历山大·德罗兹登科已向他汇报了火灾情况。爆炸没有造成人员伤亡，但该地区已处于高度戒备状态。德罗兹登科并没有透露起火原因。当地媒体报道，周日早上发现2架无人机飞向圣彼得堡，然后转向飞到金吉舍普区。不过，俄罗斯国防部在每日简报中没有报告该地区有任何无人机活动。乌克兰国际文传电讯社引述不具名消息人士说法，称这次攻击是乌克兰安全单位策划的一次特殊行动，目的在于对俄军的后勤补给施加压力，并造成对方的经济损失。新谈记者严峰、荣誉综合报道。以色列军方周六宣布，在加沙地带的一条隧道中发现一处曾关押大约20名人质的牢房，但人质已经不在现场。以色列军方发言人哈加里周六宣布，以色列国防军根据得到的确切情报，在汉尤尼斯一家哈马斯恐怖分子的家里发现了隧道入口。以色列士兵进入隧道后遭遇恐怖分子，在一场激战之后，恐怖分子被消灭。隧道约1公里长，装有恐怖分子用于防御的炸药和防爆门。在隧道的尽头金属栅栏后，发现了5间狭窄的牢房，里面有厕所和床垫。隧道里面还有一名儿童人质的画作，这名5岁儿童在去年11月休战期间获释。לפי העדויות שבידינו, במנהרה הזו הוחזקו כ-20 חטופים בזמנים שונים, בתנאים קשים, ללא אור יום, באוויר צפוף, מעט חמצן ולחות נוראית שמקשה על הנשימה. 哈马斯去年10月7号袭击以色列南部，掳走多名人质。经卡塔尔调解，11月曾休战1周，一些人质被释放。目前仍有超过100名以色列人质被关押在加沙。新谈记者徐哲、池晓综合报道。美军周六在亚丁湾地区击毁了也门叛军胡塞武装的一枚待发反舰导弹，这是继周5对胡塞武装新一轮打击后，美军的又一次及时行动。来看报道。美国中央司令部在 X 平台上发表声明，为了继续保障航海自由与海上船只免受攻击，美国中央司令部1月20日当地凌晨约4点下令，对胡塞一枚反舰导弹实施空中打击。该导弹正瞄准亚丁湾并准备发射。周5 19日，白宫国家安全发言人科比表示，美军对胡塞武装目标开展了新一轮袭击，向胡塞的反舰导弹发射器开火，这是过去1周美军的第4次发动打击。当天稍早时，胡塞声称对美国一艘船只发动了导弹进攻。周六20日，路透社根据也门与伊朗的多个消息源报道说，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与黎巴嫩真主党的多名指挥官在也门现场指挥胡塞武装对红海船只发动攻击。
不过，此说法遭到胡塞武装与伊朗外交部的否定。消息来源说，这些指挥官为胡塞提供具体方案、数据、作战计划，并决定每天攻击的船只目标。拜登政府周三17日宣布，将胡塞武装重新列入全球恐怖主义名单，切断该组织的资金来源。上周，美英两国对胡塞组织发动空袭，包括袭击了也门境内的近30个目标。新唐人电视台记者邱越、明玉综合报道。美国大部分地区周末继续笼罩在酷寒和冰雨雪天气之下，预计未来几天寒冷天气仍将持续。美国国家气象局预测，到周一晚上，美国中部上空形成的冷空气团将使从高原东部到俄亥俄州、田纳西州山谷的气温骤降，低于平均气温20到30华氏度。太平洋西北部大部分地区预计将遭受另一轮冻雨和阵雨的袭击，内华达山脉预计会有降雪，加利福尼亚州北部的低海拔地区可能会出现大雨和山洪爆发，暴雨可能在周一延伸到南加州。过去一周，冬季极端天气已造成至少83人死亡，成千上万的家庭断电，家庭和企业用于取暖和发电的天然气消耗量创历史新高。周六，美国沿墨西哥湾的几个州、德克萨斯州东部、路易斯安那州、密西西比州大部分地区、阿拉巴马州以及佛罗里达州和乔治亚州的部分地区都发布了严寒警告。密西西比州周六晚上体感温度低至华氏0度。纽约市周五的气温低于冰点，布莱恩特公园的标志性喷泉结起了冰柱。幸运的是，预计下周纽约的气温将会回升。新谈记者徐哲、张瑞琪综合报道。根据欧洲航天局火星快车轨道飞行器新返回的数据，发现火星赤道地下蕴藏巨大的冰层。1月18号，在地球物理研究通讯发表的这项最新研究认为，如果赤道冰层融化，整个红色星球将被2公尺的浅海覆盖。火星快车轨道飞行器于2003年6月离开地球，2003年12月抵达火星，对火星探测已有20年时间。这不是第一次在火星发现冰，但这是迄今为止在那里发现的最大量的冰。It really does bear a lot of the properties we would expect from layered water ice. 新数据表明，在冰层上面覆盖着一层数百米厚的尘埃，而蕴藏的冰层厚度约向地下延伸3.7公里。如果融化，水可能会覆盖整个火星，水量足以填满地球的红海。早在2004年，火星快车任务的科学家证实了这颗红色星球上有冰。2015年，美国太空总署表示，火星似乎有流动的咸水流。欧空局科学家科林·威尔逊表示，有趣的是，冰层的位置不在火星的2极，而是在赤道。It's a testament to how much water there would have been on Mars in the past. To amass piles of water ice several kilometers thick, that's a vast amount of water. So we've seen the evidence of lots of water on the Martian surface in other places. And there's sort of river valleys carved by water. There's flood outflow channels. And it's always been a mystery where that water has gone. 威尔逊表示，赤道冰层的新发现让未来人类前往火星的任务更加令人兴奋。因为人类技术的限制，载人飞船只能选择在火星低纬度降落，但如果冰在大约300米的深度，需要钻探才能到达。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李清怡、江迪亚综合报道。1月20号下午，美国神院环球艺术团在意大利米兰的演出延续爆满佳作的盛况，现场名流云集。意大利金融投资集团创始人保罗·贝卢斯科尼盛赞神院不仅是一场艺术盛宴，更传递出深刻美好的信息，抚慰心灵。Io ho trovato la perfezione e poi il sorriso sui volti di tutti gli interpreti è un bel messaggio che viene dato. Quindi si esce da questo spettacolo soddisfatti e non dico rasserenati, ma confortati nell'ottimismo che ci deve perseguire.
企业家保罗·贝卢斯科尼是意大利前总理西尔维奥·贝卢斯科尼的弟弟，他是保罗·贝卢斯科尼金融投资集团的创始人，也是一份意大利日报的发行人。他还收购了蒙扎足球协会，目前担任这支意甲足球队的名誉主席。他表示，神韵不仅是一场艺术盛宴，节目背后传递出更深刻的内涵。Allora, ero preparato ad uno spettacolo di musica, di colore, di danza e le aspettative sono state rispettate, soddisfatte e con in più forse anche un sentimento che è venuto fuori da questo spettacolo che è intriso in tutti gli atti che abbiamo visto, che è uno spettacolo di grande coesione, che vuole trasmettere un messaggio di tradizione e di critica, e quindi bisogna esserne consapevoli che non è solo uno spettacolo, diciamo, di divertimento, di prova di istrionismo o di capacità di danza, eccetera, ma anche un messaggio molto più profondo che vuole dare al mondo, che è un messaggio di libertà. 神韵以复兴中华传统文化为使命，贝卢斯科尼对此深表认同。La storia va oltre la cronaca. E quando si parla di tradizioni di 5.000 anni è chiaro che in uno spettacolo si può dare soltanto il sapore, l'atmosfera e poi bisogna viverla. Noi italiani sappiamo che fondiamo il nostro asset più importante, come nella vita io credo che l'asset più importante di ogni uomo sia la propria reputazione. In ogni paese credo che sia il valore della tradizione, di quello che si porta dietro. 他对神韵演员的优秀素养赞赏不已，甚至希望他们可以加入自己的足球队。Bravi, bravi, bravi. Mi piacerebbe che tra di loro ci fosse anche qualche calciatore da portare nel nostro Monza AC, perché sarebbe una presenza gradita. Perché sono sicuro che porterebbe quell'entusiasmo che abbiamo visto sul palcoscenico. 新唐人电视台记者 Gabriele Esposito 意大利米兰采访报道。华人冒险走线赴美，亲历者谈背后原因。Happy New Year. The Year of the Dragon, very excited as someone who represents Chinatown in the Senate. The Year of the Dragon, the year of strength, nobleness, honor, and power, something that we're hoping to marshal through the Massachusetts legislature to communities like Chinatown. I'm hoping everybody has a year also filled with luck.近年来，很多华人选择走线偷渡美国。去年1至9月，美国在美墨边境逮捕的中国非法移民同比增加了近13倍。近日，有走线美国的华人接受本台采访，讲述心路历程。2020年8月的警察直接到我的公司来找我，然后在派出所被关了5天，就写了什么多书、保证书。放出来之后，我对中国的这种大环境，尤其是这种政治环境，非常的失望，非常绝望。在国内大家都是没有安全感的。相反，在美国的话，我确实是可以很随意的说任何我想说的话，真的是能够感受到在自由环境之下带给人的这种安全感。来自中国江苏的魏先生表示，他在中国大陆因翻墙浏览海外网站，并在油管和 X 平台上留言，被警察上门带走。来美后，他真正感受到自由社会的安全和友善。我来美国这段时间也碰到了一些这个公益组织，他们会定期的去发放一些食物、一些衣服全是免费的。这边的人文环境非常的好，大家都非常的有礼貌。走在路上面的话，即使是完全陌生的人，他们也都会很开心的、很友好的去和你打招呼。走线来美的刘先生表示，他原本是一个小粉红，但在中国大陆的生意被政府抢走，损失了几百万，欲投诉无门，这让他看清了中共的邪恶。中共是
己做生意啊，现在是要放弃的，那是值得的。美国挺好，安全，特别是饮食啊，特别安全。但是美国呢，怎么不是加赚1天钱可以想活4天？据统计，2022年有超过2.4万名中国公民从墨西哥走线进入美国，超过了过去10年的总和。2023年1月9号，美国边境巡逻队逮捕了22187名自墨西哥非法至美国的中国人，同比增长了近13倍。新谈记者赵凤华、易如、王艳桥采访报道。台驻美大使表示，将继续深化台美经贸军事合作。台湾驻美大使于大雷近日接受美联社专访，表示台北将继续深化与华盛顿的合作，确保台海和平稳定。本月2024年台湾总统大选的结果揭晓，由中共最介怀的民进党候选人赖清德获胜。台湾和大陆的两岸关系未来如何走向备受关注。He is, I think, every intention to continue the way it is right now, but also offering an olive branch to mainland China by saying that he's also willing to engage with mainland China, but obviously under equal footing, under dignity and respecting the will of the Taiwanese people, because after all, we are a democracy. 台湾驻美国大使于大雷表示，台湾将寻求维持现状，这一立场在国内得到广泛支持，并受到华盛顿的欢迎。但为了遏阻任何威胁台海和平稳定的意图，美台也将继续加强军事合作。The United States has given us a lot of support and assistance on improving our self-defense capabilities. I think this will continue on under the new administration. And I think under our new president's administration in May 20th of this year, the U.S. policy towards Taiwan will continue to be the same, to continue strengthening our existing relations, and also based on common values, for freedom and democracy. 除此之外，台湾驻美大使于大雷也表示，未来预计美台还将继续深化双边关系，特别是美台21世纪贸易倡议已经是处于第2阶段的对话之中。新唐人记者雨婷综合报道。下面请看财经100秒。人工智慧浪潮再起，带动相关股价上涨。19日，辉达、超微飙涨带动下，费城半导体指数创下历史新高。台积电 ADR 继前日暴涨近10%后，再续涨1%至114.20美元。继会预后，评级机构穆迪周五下调中国4大资产管理公司的评级，中国华融资产的评级下调到 BA1 垃圾级，中国长城资产从 BAA1 调降2级至 BAA3， 中国东方资产从 A3 调降至 BAA2 级，中国信达资产也从 A3 级调降至 BAA1 级。中国经济负面消息不断，中共不希望市场讨论经济逆风。彭博报道，知情人士透露，花旗集团告诉私人银行家，不要与中国境内客户讨论到人民币或避险货币风险，凸显在岸交易的敏感性日益增强。泰国政府19日透露，已在南部攀牙府2处发现了锂矿床，估计有1480万吨的锂矿资源，成为全球第3大锂储存国。而泰国东北部还发现了钠矿床，因锂钠都是电动车电池的重要资源，将有助于泰国成为东南亚电动车生产基地的潜力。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荷兰国家郁金香日开放，鲜花任由游客采摘。周六，在荷兰首都阿姆斯特丹的博物馆广场，来自世界各地的游客沉浸在郁金香花海中，游客还可自摘花卉，喜不自禁。让我们一起去看看。Yeah, it's so nice. It's my first time that I participate here, and that is so great and good feeling that you can pick a flower here. 1月20日起，首都阿姆斯特丹的博物馆广场化身为郁金香的花海，20多万郁金香花枝招展。这一天是荷兰国家郁金香日。
Yeah, it's a super nice way to promote tourism. I think it's a little bit too crowded. Oh my god. But yeah, yeah, it's nice. It's my first time participating. 开心的是，游客可以免费摘取喜爱的郁金香，编织一个色彩斑斓的花篮。荷兰是世界上最大的郁金香产地，郁金香花季将持续到4月底。新唐人电视台记者邱越、张瑞琪综合报道。在很多国家还处于冰天雪地之际，台湾各地的樱花和梅花已经陆续绽放，粉嫩的花朵开满山头，美丽景致吸引不少游客驻足观赏。粉红的合金樱花已开满山头，桃红色的山樱花也陆续绽放。海拔约1500公尺的宝山2集团樱花公园是高雄每年赏樱的好去处。每当花开时，许多游客都闻花讯而来。沿路上感觉还蛮悠闲的，对，山路嘛，对，我们就喜欢走山路，对，那以往就觉得这边的花都不错，所以我喜欢来。我之前看的时候真的有看过5、6分，还有曾经花谢过，可是现在是满开的，大家看一下。的景致是不是不输？就是坐飞机到日本了。哦，真的不用花钱，在这边就看得到了。不仅樱花开好开满。六桂地区普兰溪头社站道和竹林休闲农业区的梅花，还有临近桃园区公所附近的梅园，梅花也陆续绽放。今年受气候影响，花况良好。今年樱花就是因为今年比较提早开花，所以现在游客就比较多这样子。我们的樱花季是1月20号到2月18号，但是我们假如说还有樱花的话。我们协会这边还会继续办理到3月份。我现在退休了人，那就是来走出户外看梅花，心情很好，因为1年才一次，樱花也是。宝山社区发展协会表示，即日起至花季结束，都有市集提供民众原民美食，也提供宝山里、樱花公园和藤枝森林游乐区等3个点的交通接驳，鼓励民众不妨趁花季到山上走走，让自己在忙碌生活中放松一下。新唐亚太电视李娟荣，台湾高雄采访报道。好，感谢您收看这次的新唐人环球直击，我们下次节目时间再会。